我妹妹少荣待你如亲女，如今她病重缠身，无钱可医。只要你肯嫁，我定会花重金为她救治。好，我嫁。希望你们说到做到。这是婚书。玉锦之，这便是我要嫁入的人吗？臣听闻世子爷投壶可谓百投百中，不如让他赏脸给大伙瞧瞧。世子爷手患重疾，端得起酒壶，这剑怕是要抖3抖了。行了，这春巡马上要开始了，出去吧。少爷，老夫人前些天向文家千金送了婚书，喊您回去娶妻。什么？哎，爷您去哪儿？退婚。少爷，老夫人要是知道您自己跑去退婚，一定会大发雷霆的。这桩婚事本就没经过我的同意，退了又如何？我才不要娶什么文家大小姐。哎，我看你面相桃花，乃是专情之人呐。抱歉。你相信一见钟情吗？哎，爷，文家不是那个方向啊。夫人说了，让小的给小姐置办好东西，不能让文夫人小瞧了去。走，小姐。哎，小娘们儿，陪哥哥去喝2杯去。滚啊你！再来我叫人了。臭娘们儿，别给脸不要脸。哟，哎呀，这墙怎么是热的，软的？还以为是英雄救美，难不成姑娘才是调戏人的流氓？你是谁？敢破我好事儿？哼，不想死就赶紧给我滚！多谢公子出手相助。无妨，在下预警。无妨，在下预警。爷，是不是救急又犯了？姑娘，你……我们小姐对药材把脉熟知一二，你别打扰她。面色晦暗，脉象细微顿涩，恐是常年生慢毒所侵扰。此毒不知来头，我无法根治，但有法子缓解。张嘴！这是……你给少爷吃什么？出事你负责吗？竟真的不疼了。敢问姑娘名姓，是否婚嫁？只见过一次就问婚配，莫不是又来了一个登徒子？何况我是有妇之夫。哼！我是文家2小姐，文白薇。这位是和您定了亲的文家，少爷快跟上，正好当面退婚。不退了，走。去哪儿啊，爷？准备聘礼，提亲。林真，
你来的正好，这里有一套八宝金丝头面，是祖宗传下来的嫁妆。唉，可惜只有一套啊。你妹妹与你同日成婚，嫁与那新晋状元郎程生。她出身卑微，但架不住你妹妹喜欢，左右你是高价。进了衡山王府，日后吃喝必定不愁。这嫁妆便让给你妹妹吧。同为母亲所生，我为长，她为次，何有长让次这一说？父亲这样做，是觉得世子爷这衡山王府的独子，还比不过一介状元郎？住口！那是皇亲国戚，哪是我们能够讨论的？唉，反正这世子爷也不满这桩婚事，我若嫁过去没有嫁妆，定引得王府不满。我是吃苦吃惯了，只怕这日后啊，若是连累父亲和母亲，该如何是好？那倒也是。娘，老爷，这当初都说定了，这是白薇的嫁妆。就是，一个乡野丫头，配用这么好的东西吗？老爷、夫人，陈生带着二小姐的聘礼到了。走。这些是小生给二小姐准备的聘礼，还望岳父岳母莫嫌弃。草，野草3斤。这是我今天早上上山采的，城里还没有呢。还有这新鲜鸡蛋，刚刚出炉，还热乎着呢。真是鸡蛋一筐。这些东西也叫聘礼，也太寒酸了，还不如那春风楼的少水呢！都给我闭嘴！何苦拿下人撒气呢？这桩婚事不是妹妹自己定的吗？怎么，妹妹后悔了？哎，这里怎么混进去了一株蟹草？少在这儿动手动脚，真是没有教养！老爷，老爷，外面来了大批人马，布下了10里红妆。来人是哪里人马？看他打扮，是锦衣卫。什么？第1重聘礼，珠翠首饰3箱；第2重聘礼，东海夜明珠3箱，再附金锭5箱；第3重聘礼，京郊万亩良田，万户10亿；第4重聘礼，圣上御赐金册玉牒。锦衣卫指挥使易获奉命前来，为文家二小姐文白薇特送聘礼。皇恩浩大，诸位大人辛苦。来人，快上场！聘礼还未抬完，便不久留。兄弟们，继续抬。野草好啊，应季时蔬，自有生化之气，也可顺势养生。贤婿这是又要有金银，又要有健康啊，贤婿有心了。啊，圣上竟然如此重用！是啊。瞧瞧，我就说那套头面得是我的，别人给了我这么多聘礼，我没有相应的嫁妆，岂不是很丢脸？父亲，我说的对不对？对。这陈生一介书生，总如此大牌面。你懂什么？他毕竟是新晋状元郎，圣上重视，岂不理所应当？文家也不是贪图便宜之人。认真，那套头面给白薇做嫁妆了。哎，你们小心点放，要是把本状元郎的东西摔坏了，给你们10个脑袋，都不够赔的。你小子算什么？敢想我们世子爷的东西？啊？什么？这不是圣上赐给程生的聘礼吗？
原来是闹了乌龙啊！堂堂一个状元郎，聘里就这几箱野菜。放肆！本小姐的事你也敢议论？小心我打烂你的嘴！哼！你凭什么打我？冯翠是我的侍女，你要教训她，自然要问过我。你目无长姐，肯定该打。文莲真，我要杀了你！你要杀谁啊？是你，文莲真，这人你认识？文莲真，看来是有人说错了话，又有人会错了意，这才导致送错了礼啊！恭迎世子爷！在下玉景之，特来文府迎娶文大小姐文莲真。什么？您是世子爷？衡山王世子在此，岂敢无礼！文小姐，是不是该给我个解释？出门在外，警惕心还是要有。哦，这个人居然就是传说中那个又丑又肾虚的纨绔，这哪里像了？见过世子爷，世子爷果然人中龙凤，少年英才。不知我的礼物可讨小姐欢喜？我自然是欢喜了，可是某些人怕是要失望了。谁失望？程生虽家境贫寒，可如今已为状元郎，却仍肯上山为我亲自准备聘礼，足见看重我。是啊，这些草药也太贵重了，王府的奇珍异宝都比不上这颗珍稀。你个村妇！唉，我竟不知文府的家教竟如此没规矩，狂妄无礼，目无尊长，竟然还当着本世子的面侮辱我的未婚妻！哼！世子面前怎敢放肆？去祠堂，跪倒王上！不，跪倒出轿！父亲！文公果然家教严明。文莲真，你给我等着！世子难得光临寒舍，不若喝杯茶再走。不必了，我还有事，要先回去了。啊，莲真，还不快快送世子？快啊！是。文大小姐，骗人好玩吗？我那时候以为你也是个登徒子嘛，哪有人一上来就问姑娘姓名婚配的？再说，我也帮了你，咱俩一报还一报，两清了。牙尖嘴利，听过我传闻的姑娘都不愿意嫁给我。我原本还好奇，怎独你这么特殊？如今一看，倒是瞧出几分缘由了。那可不嘛，冷漠的爹，贴心的娘，刁蛮的妹和破碎的我。所以你嫁给我，是为了逃脱？你就不怕躲得了这处的重营鼠杖，又遇虎豹豺狼？若有靠山，再多危险又如何？你怎知我肯做你靠山？就凭这，你护我安危，我治你救急，助你重归战场，这交易不亏吧？何止不亏，简直赚了呀！只要能迎娶真真，上刀山下火海，我都愿意。油嘴滑舌，还有，不许叫我真真，那叫夫妻情趣，还不是夫妻呢。好，那我就新婚那天再喊。什么时候都不许喊。大情骂俏，明丝暗绣。
连真，你既捡了这门亲事，得以高价，千万日后记得谨言慎行，莫要连累了文家。女儿明白，谨遵父亲教诲。最好是别到时又给我们添麻烦。两位放心，从今往后，我文连真与文家恩断义绝，再无瓜葛。逆子，你说什么？你们只当我是 T 家的工具人。那自今日我离开之后，我等恩怨两清。娘，文连真害我在众人面前出丑，受父亲罚，真是低估他了。哼，放心，娘已经安排好了，明日一定让文连真耽误吉时，不仅能让你先出门，还让他未过门就得罪王府。文连真，我不会让你好过的。小姨，你怎么来了？都快出嫁的人了，还这么冒失。见到你的郎君没？品行如何？油嘴滑舌，不是好人。见你如此啊，我便安心了。今日小姨送你出嫁。一书夫妻和睦，二书白头偕老。小姨，当初若不是你，我早就死在郊外了。此番出嫁，连真无悔。待我在王府站稳脚跟，我一定接你出去。傻孩子，大婚之日，新娘是不能哭的。你这孩子，看似柔弱，却一身傲骨。往后一定要记住，莫知大祸起于须臾之不忍，不可不谨。小姐，夫人不好了，房门从外面被锁住了。什么？来人！开门！开门！快开门！快开门！他们就是故意的，耽误了吉时，得罪了衡山王，老爷一定不会放过小姐。省点力气吧，你们今天休想出去。别怕，我有办法。夫人可交代了，今天一定要把这门看好了。里面怎么什么动静都没有了？认命呗。奇怪，我怎么那么痒？这可是我独家调配的羊粉，挠到最后可是会让人忍不住把身上的肉都挠下来。大小姐，饶命啊！想要解药吗？开门。村妇果然没出现，娘亲真是好计策，还不都是为了你？就算你是高价又如何，还不是得被我压一头啊！那就是文家养在外的大小姐，真是绝美。哎呀，没有何用，都快到吉时了，衡山王府的仪仗都还没到，一看就不是夫家的重视。姐姐不会结亲当日就被悔婚了吧？这要是传出去，以后姐姐还怎么见人啊？吉时到！那是世子爷。撤！真真出来结婚了。真真出来结婚了。
夫人，坐稳了，撤！微微，这就是以后我要生活的地方了吗？既来之，则安之。更何况这次我不是一个人去斗。怎么样，为夫刚才帅不帅？这家伙刚以为他能有点正形呢，不过挺帅的。幻听了？这臭小子，非要一个人骑马去接亲，成何体统啊？还说是什么武将的浪漫，罢了罢了，年轻人呐，就由着他去吧。举步跨火焰，夫妻同心腹，举案携其眉，富贵长寿福满堂。哟，这衡山王府真是阔绰，光是这个院子都比得上我们宅子了。不知道二小姐要是看到了这一幕，会不会后悔把高家的机会让出来？别高兴得太早，不知道有什么麻烦事等着我。这王府越大呀，水就越深。也太穷了。哎，娘子，别敲了，再敲床就塌了。娘子，春宵一刻值千金，我们快入洞房吧。哎呀，我才不要和你入洞房，这光是坐着就不舒服，还怎么睡人啊？可是不入洞房，传出去，岂不是让人笑话？笑话？你害我被笑话的还少吗？哎，娘子，不入洞房就不入洞房吧。哎，闲杂人等不得入内。去你的闲杂人等！我可是世子的御夫人。我才是世子接回来的第一个女人，这些本来都应该是我的。好，你们不让我进去找世子，我就让他出来见我。哼！我让你给我准备的东西都准备好了吗？小姐放心。小黄书，我说的是吃的，我都饿一天了。这个更重要啊！世子爷从前可是少年将军。小姐，你不多做一点准备，我怎么受得了？我才不需要呢。夫人，你的书？我不知道啊，不是我的。冯翠，小姐饶命！文大小姐倒是颇有几分武将之风啊。哎，我们正当新婚，她出现也是合理的。夫人，你在说什么？我们刚才说的不是下痒药的事吗？你说的是这个？那夫人以为说的是什么？你，夫人真不老实，有什么事瞒着夫君？我发誓，这里面什么都没有。4、5、6都没用，我要细细查探。不行，你。少爷，大事不……
其实也不是什么大事，你们继续。到底什么事？少爷，玉颜姑娘她急着见你，否则就上吊。谁是玉颜？这事说来复杂，她……那你就别说了，你快去看看吧。新婚之夜闹出人命，怪不好的。不行，新婚之夜哪有新郎官不陪着新娘子的？这传出去，让大家怎么看我们家小姐？人命关天，莫说这些。且若是他把事情闹大，坏的是我们整个恒王府的名声，那岂不是更严重？夫人竟如此识大体。怀静，取黄金珠宝，还有前几日皇上送的几副东海珍珠，打成首饰送给夫人。我不要这些，能给我换成稀释草药吗？不行，不必换，只要我有，只要你要，我什么都给你。这人真奇怪，说个话还动手动脚。没想到世子爷还挺喜欢小姐的。这样就叫喜欢啊！我的傻小姐啊！你让我小姐不要啊！反正我真心错付，还不如跟父母一起去了。不要！没用的东西，差点我就真没命了。别管他。世子爷，难道真忍心让玉颜去死？绳子绑这么松，能吊死谁啊？世子爷迟迟不肯给玉颜一个名分，莫不是嫌玉颜是个孤女？你父母有恩于我，他二人过世后，我便将你接入府同住，味同远亲女眷。你却到处说我钟情于你，我一忍了，今日又要闹什么？我不信你对我一丝情意都无，莫不是惜夫人善妒，容不下我？与他无关，若是再闹，便是我容不下你。爹娘，让女儿随你们去吧，反正这世上也才有女儿的容身之所。再闹，玉颜姑娘就搬去外庄吧。外庄僻静，哭再大声也不扰民。还有别的事吗？干杯！就这样让世子爷走了，小姐你真的什么感觉都没有？一个人躺在这么大的婚床上，岂不空虚寂寞冷？一个人睡怎么了？我从小都是一个人啊。小姐，好可怜，好可怜。你怎么不吃啊？没事，小姐，多吃一点。那你的猪蹄给我吃吧。哎，这可不行。那你鸡腿归我。冯翠告退，小姐好好歇息。怎么还有这种东西？
怪，心怎么会跳得这么快？真真好乖啊。不行，不行！原来是梦啊！脸怎么红了？夫人有何指教？不许叫我真真。可我没有。梦里也不行。怎么，这是梦到我了？孙子玉景之，孙媳文廉贞，给祖母请安。好，好，好，有心了。昨晚的事情我都听说了，廉贞如此贤淑懂事，景之，以后莫要做委屈廉贞的事了。为了一个外人，新婚夜留妻子独守空房，成何体统？昨夜是因为……昨夜并非夫君的错，玉颜姑娘身体不适，夫君不得已才去看望。救命之恩，还今犹是情，夫君对她多关心也是应该的。况且我与夫君同体同心，我相信他对我的爱中之心。好，好，好，来，来，来。这是咱家的祖传玉镯，现在呀，它是你的啦。不行，不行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这本来就是传给下一任主母的，不给你，给谁呀？多谢祖母。太好了，小姐，得到老夫人的认可了。你说这衡山王府是老夫人更厉害，还是世子厉害呢？应该是衡山王更厉害吧。老夫人年迈，世子又未正式袭爵，还以为傍上了老夫人就能踹走玉景之呢。可恶的文廉贞！听说老夫人将象征当家主母的镯子都给了他，凭什么？那镯子是我的！你不用给他们准备这么多好东西的，他们才不配呢。表面的礼数还是要有的，放心吧，这送与你小姨的，怀静亲自去送，保管不叫人贪去。谢谢你啊。谢什么？我是你夫君，我理应做这些。世子爷对小姐可真好。不行，我是绝对不会动摇的。动摇什么？师父曾经说过，心中无男人，制药才能神。你做下手，两边留给世子和少荣。世子爷就算了，他荣姨娘凭什么？廉贞最为看重你荣姨娘，今日回门，世子倘若看见咱们薄待了他，定少不了怪罪。这从来都是我的位置，他仗着高价就想霸占，凭什么？世
世子妃，玉颜再也不敢奢求庞德了，求您放玉颜一条生路。看，我早就说过，你若是再作妖，就休怪我。她就是所谓的玉颜姑娘。冯翠说她是因为嫁不成玉景之，才一哭二闹三上吊的。为了这家伙值得。世子妃，求您发发慈悲，不要赶我走。你想让我如何？怎么又是你？吵吵嚷嚷的，存心丢我衡山王府的面子吗？我知道，老夫人和世子妃都不喜欢我，可是我和世子相处已久，却一个名分也无。名节已定，之后我是走是留都无法再做人了。若是世子妃不成全我，我便只能死在这里了。什么名分？我和你根本什么都没有。事到如今，你怎样说，玉颜都只能认了。既然如此，那便由我做主。那你做妾。就这样？你还想怎样？难道不应该你骂我打我，我委屈受惊，你来我往好几个回合，最后你又气又不得不容下我？你要这样？那我可以再来一次。来，你再跪一次。谢谢世子、世子妃、老夫人。你的父母对世子有恩，世子是为了报恩才接你入府的，不曾有过逾矩。这么多年的感情无人过问，身为女子，听起来也是很不忍心。还挺聪明，不愧是我夫人。原来是倒插门，人家看不上。人家世子、世子妃两情相悦，你在这上蹿下跳的，丢人。既然无事，那我跟夫君先行离开了。好，去吧。听说世子妃从小在乡野长大，却生得这般兰心蕙质，秀爱慧中。少爷可真是好福气啊！我倒是多希望他学着撒泼。少爷的爱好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特别了？这个玉景之还得感谢咱们呢。我本来说好只帮他疗伤的，现在还得帮他管家。怎么样？我刚刚表现不错吧？话本上都说了，为人妻子应该善良大度。什么跟什么呀，小姐，你怎么能主动给自己的男人纳妾呢？这万一世子爷看上他，你知道他喜欢谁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反正我们迟早是要和离的。小姐，这话可不能再说了。这有什么不能说的呢？这是我们早就定好的条约啊。唉，我的小姐怎么偏偏在感情上像个木头一样呢？已是晌午，世子爷大抵是不会来了。我就说，他肯定不受夫家重视。还未过时辰呢，再等等吧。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还不快布菜！蠢人，这点小事也做不好。恒亲王府世子，世子妃到。这还是以前金钗不群的大小姐吗？岳父，我们来迟了。小婿家中忽有急事，耽误了些时辰，还望岳父岳母见谅。都是一家人，些许何须客气？快入座！爹，你走开！快请坐啊！珍珍，你在衡山王府可安好？大家都很好。如此便好。来，你最喜欢的烧鹅腿。
这是如何弄的？方才姨娘布菜时，二小姐故意打翻汤，还推了姨娘。姨娘摔倒时手碰到了汤。哎，都过去了，一家人何必计较？过不去，偏要她也把手放进汤里。没听见世子妃说的话？哼！文莲这你疯了，这么对你妹妹，哼！哼，岳丈家的态度似乎是不把我王府放在眼里。罚也罚了，贤婿这话从何说起？这伤口真是了得，若是晚些看大夫，怕是都要好了。他自己笨手笨脚烫到自己，关我什么事？凭什么罚我？荣姨娘照顾我夫人多年，如同养母，却被你们当作奴隶使唤，岂不是在打我王府的脸面？不知贤婿意图如何？夫人觉得如何？小姨，跟我回王府。刚入门就接自家亲戚入府，是要被嚼口舌的。哎，养育之恩百世难还，况且我王府有个如此明德之礼的祖母，何人敢嚼舌根呢？是，贤婿说的有道理。既然冲撞了我王府的贵人，岳丈觉得该如何处罚二小姐？不是都罚过了吗？娘，救我！岳丈如此深明大义，小婿佩服，请。啊，客气，喝。你看我连着那得意的劲儿，还不都是你非要嫁给那穷书生？好了，再忍忍，等那书生做了大官，再报今日之仇。对，到时候再狠狠地收拾他。娘，再看看你的手。娘子，娘子你在哪儿？娘子，一脸傻样，怎么考上的状元？走了，赶紧回家读书去。慢点，就那这点。没想到你在文家竟是这种处境，我心疼你。今天多谢你帮我接触了小姨。光说多没诚意。那我还帮你解决了预言呢，一报还一报。既保全了我们恒王府的颜面，又给你纳了一房美妾，不好吗？那我真是谢谢你。嗨，甭客气，以后你再遇到什么金言银言的，统统找我。世子妃真是大度开明。哎，他怎么就看不出来呢？看出什么？少爷，你要的兵书我给你找着了。少爷，你忙了大半天，怎么就画了个大黑洞啊？滚！哎，我有个朋友想问问啊，要是你的妻子完全不在意你纳妾，那她是什么意思呀？完全不爱。有没有可能是她完全信任你？只有不爱才能做到不在乎。不知这个朋友是谁啊？话那么多，出去跑10圈。我说什么了我？天命之谓性，率性之谓道，修道之谓教，道义者不可虚与。等我夫君写出一篇名动天下的文章，得到圣上赏识，至少官拜4品，到时候有你好看。
娘子，干什么啊？快写。写什么啊？就写谏言，写给圣上看。娘子，好端端的，你为什么突然让我写谏言给圣上？人之所必不免也，唯圣贤为能知而改之。圣上英明，一定能懂这个道理。到时你犯言直谏，圣上一定觉得你有才，欣赏你。不写，我还没挑水喂鸡呢。你不写，那我就替你写。我想想，节俭，就劝皇上节俭。我也是很有才的嘛。听说圣上平时最喜欢微服出访春风了，我这就赶过去拿给皇上看。可是这要见圣上，可不得穿好看一点。夫君，夫君，怎么了，娘子？快换身衣服。换衣服做什么？你照做就是，难道我能害你吗？程程，这个呀是全京城最出名的捣花糕。好吃啊！要是再加几味草药做成药膳，岂不是更好？怎么吃个糕点还想那么多？这就叫医者的敏锐。听着好像是圣上，皇后娘娘又该生气喽。圣上，娘子，你带我来这儿做什么？来了！真是不好意思。哎，无事。你这是？您不想看看吗？我没有时间，这捣花糕可是每日限量，晚了就点不着了。哎，这可是百年难遇的好文章，看了绝不会后悔的。我家夫君可是新科状元，一身才华，就等圣上召见了。这是你写的？正是我夫君写的，如何？放肆！他怎么也在这儿？文辞粗浅，错漏百出，还说朕铺张浪费。朕只有吃捣花糕一个爱好，怎么就铺张浪费？您是圣上？你看你，穿着几十两一匹的织罗锦，还配说上百姓疾苦？圣上，这篇文章是他写的，不关我的事啊！事到如今还敢抵赖，传我旨意，剥夺此人状元名号，永远不得进京。是。圣上，求您开恩吧！哎，你也在啊？可别把朕的捣花糕都买完了。特意给圣上留了2盘。好。参见圣上，请圣上安。好孩子。走吧，朕的捣花糕还等着呢。走。你这蠢妇！都怪你这篇破文章，还有这身衣服！你这蠢材，你还敢打我？打你又如何？我要休了你！我廉贞，凭什么你反而能过得比我好？你凭什么踩在我的头上？如此良辰美景，为夫为您舞剑助兴。你伤势还未痊愈，不可轻于运气。
无妨，5件而已，不费什么力气。夫君，莲真，没想到你的师傅竟然是已经隐居的孟神医呀！师傅虽已发誓不再亲自坐诊，但指点1、2句还是可以的。我已经派冯翠去请教师傅了，一定会有办法的。哎，余毒未清，且有扩散之势，可之前明明已有转好之象，怎么突然这么严重？小姐，世子中的是遗毒，此毒潜藏其狡猾，惯会利用骗人，并至后期看似好转，实则仍在扩散。此毒失传多年，所以我也未曾和你说过。虽说这几个月来，我只是在为他止痛，根本就没有解毒。不，你已经做得够好的了。师傅可曾有交代别的？神医说此毒刁蛮，却也并非无解，只是需要的草药几乎都长在南诏瘴气弥漫之地。那我就去南诏找。不可，小姐，南诏路途遥远，更有瘴气掩护，这太危险了。这几年能找的办法我们都找了，可是景之自己也觉得没希望了。外人都说景之是自甘堕落，可有几人知道他心里的苦楚？孩子，你有这份心意，我们就知足了。只要我能种出来不就好了？快，你再去问问师傅，所需的材料有哪些？哦，神医早就料想到了，让我最后再将这药方交给小姐你。洗心草、哀寿花、猴红、鹿之末。只要有这最关键的4味草药，他就能活，越快越好。若是遗毒蔓延四肢，莫说走路，实则恐怕连直快都难了。何必呢？我娶你，从来都不是为了让你做这些，我只希望你能在我的庇护下自由。你帮了我那么多，我怎么忍心不管你？况且我没什么特长，就会侍弄花草，能帮到你不是正好？不必为我做这些。为了我，好好活着，夫君。你说的是真的，不是在祖母面前做戏。混蛋，你又有哪句话是真的？从来都是。我去研究药草大全。这样就像南诏的视而环境了。这个既能看花灯，又不会让夫君被人打量的方法，我已经想好了。小姐，你到底还要买多少东西啊？还有很多东西要采买，我要在府里办祈福灯会。啊？什么？
猜猜我是谁？你是王府最大的笨蛋。你才是呢。今夜有祈福灯会，怎么不出去玩？我想跟你一起去看花灯。快走快走。还没好吗？好了。怎么样？这些都是我设计的，好看吗？好看，真好看。油嘴滑舌。我只是结巴了，又不是说你好看。哎呦，夫人饶命！我现在还是个娇弱的病患。这还是我第一次看灯会呢。这也是我看过最特别的一次灯会。夫君，我这就为你风雪止痛。不可，若是出事，恐传出去影响你名声。我在新的名号已经10多年了，不怕再添这一个，相信我。太好了，快速减缓了。得亏是你，若是换成别人，就是鲁莽行事，罔顾人命。我师父以前总说，心中无男人，治药自然神。可是我嫁给你之后，反而还进步了呢。孟神医只是提醒你要专一，我猜你以前肯定是个爱玩之人。若昨晚真出了事，我就害他成了弑父之人。我这样的人没了就没了，难道死前还要拖他下水？怎么了？你在想什么呢？在想你。还痞，就不该搭理你。近几日我事务繁忙，闲杂人等莫要来打扰我。是。包括夫人。好的。少爷，您的吩咐已经传下去了，你就不怕夫人怨你吗？长痛不如短痛，他不也常念叨心中无男人，治药自然神吗？这只是调侃，夫人为你做那么多，您怎舍得寒她的心？唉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少爷受了些风寒，吩咐旁人远离些，莫要被传染。风寒？那怎么能不让我看过？嗨，你身为世子妃，白天爬窗吵吵闹闹，成何体统？还不是因为你把门锁了。大夫已经瞧过了。喜仙草和爱寿花花期相近，7日内定能全部开花。侯红和陆之木长势喜人，下月一定能有所成长。可否想去瞧瞧？真真，这几日我想一个人清静，你正好也能一个人专心侍弄药草，如何？孟神医也说过了，我操劳过所，静养几日才能有利于解毒。好吧，我知道了。哎，
走那儿吧。真真，我承诺过给你自由和快乐，如今你却反被我困住，我怎么舍得？夫人，再教就要死了。夫人，您没事吧？其实少爷当年出事后，就连老爷和老夫人也不敢靠近他。少爷装成纨绔，也只是不想暴露自己不堪的一面，只是少爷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才好。没事，我理解。只要我养好花，调制出解药，我就能见到他。若世子爷和我连真感情越来越好，不会赶我走吧？这段时日，世子对世子妃避而不见，银娘何不趁此机会彻底扳倒他？若世子妃因为寂寞做出什么伤风败俗的事，等我当上世子妃，定少不了你的好处。谢姨娘。迷情药有了，就只差一个奸夫了。那个来换班啊！这真慢，我要去春梦楼喝酒去。只喝酒有什么意思？我找个小姑娘陪你。好，要漂亮姑娘。要姑娘就跟我走。好，走。小姐，这么晚了，就先歇息吧。这夏季虫害多，我得在这仔细看着。你先去休息吧，我没事的。那怎么行？我得陪着小姐。你要是休息不好，你怎么照顾我？好吧，夏季花房蚊虫多，小姐记得把驱虫香点上。气味怎么有所不同？是换了用料？不对，风子。小娇娘都在屋里，还不快去？走。小美人，本大爷来了。玉颜请见老夫人。玉姨娘莫要吵嚷，老夫人刚刚睡下。我有要事禀告老夫人。大晚上什么事这么急？有人私通。你吗？你说什么？吵吵嚷嚷些什么？世子妃文莲真私通南帝，混乱王府，罪不容诛。休得胡言乱语！老夫人，我刚才亲眼看见他和一个男丁在花满阁举止亲密。我们现在过去，定能将他们捉奸在榻。老夫人，咱可得在风声传出去前查清楚，可不能冤枉了世子妃。玉颜敢发誓，若所言有虚，便被乱棍打死。走。给老夫人请安。莲真呢？小姐刚睡下。
那正好我们喊他起来。玉姨娘，不能进去，滚开！老夫人，这便是奸夫。文莲珍，世子爷不过冷待你几日，你便耐不住寂寞了。吵什么？这声音，你是？世子爷，祖母，你们刚刚在一起的？祖母何不这样问？我们是夫妻，在一起不是正常的吗？竟敢污蔑世子妃，该当何罪？竟敢污蔑世子妃，该当何罪？不可能！我明明……你明明什么？体内燥热，是迷情香。你是谁？小美人儿。如何进的内院？美人儿，美娇娘，本大爷来。臭娘们儿，老子今天非把你办了！睁大你的狗眼看看，这可是衡山王府内院，岂是你放肆之地？衡山王府，你真以为自己是世子妃呀？过来，过来。哎呦！放肆！世子爷饶命！世子爷饶命！珍珍，你没事吧？来人，将这毒妇拉下去，关起来，天后发落。老夫人，老夫人，老夫人饶命啊！老夫人，老夫人。老夫人饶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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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停！把他拖回他自个儿院里，让他自生自灭。是。真解气！他不仅自己没得逞，还撮合了你和世子爷。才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都怪你不肯见我，都怪你不陪着我，对不起。都怪你。迷情粉。
本想偷偷回来看你，还好我赶上了。叶景之，我凭什么觉得没有了你，我还愿意活下去？你先休息吧。没想到世子爷还是个君子啊！要不是个君子的话，就不会被预言纠缠这么多年了，也不会绝望时惦念着当时怎么护着我。对了，我方才看见世子爷往预言那儿去了。走，我们也去瞧瞧。好嘞。世子爷，我接你入门，从来只为保卫你，谁知你却不肯安分，造谣生事。没错，就是他带我进花房的。为保夫人名节，我才没有当面将你拆穿。如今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怀静，将他关入城外庄子里，不得踏出半步。不行，你怎么能这样对我？我可是你恩人遗孤，要是传出去，人家定会骂你无情无义，恩将仇报。只要护住夫人，千夫所指，又有何惧？只想和你朝来暮晚，看人间心酸。只想和你仗剑受伤，眼上看月亮。你瞧，花已经开了，你的毒一定能解。以前的事是我不对，是我钻牛角尖了。以后再有事儿，我一定跟你商量。抱歉，让你受委屈了。那年我俩未相逢，抬眼数了万里的星空。这屋里的明清伞还没散呢。你这个人真讨厌。对，没散，全是那会儿。快点出去！怎么了嘛？里面在亲呢，你别破坏气氛。啊！不公平！我也要看。去，不行！少爷夫人，你们继续。既然屋里的迷青伞还没散，咱们上床上继续。不行，还是白天呢。终于能弥补没完成的洞房了，真真。你身体能行吗？夫人难道不知，问一个男人行不行，是对他最大的侮辱？说什么呢？我是关心你好不好？多谢夫人前2日为我针灸，寻常活动没有问题。若是夫人不信，不如亲身体会试试。
如何？我行不行？你真的中毒了吗？左右也没有其他的事要操心了。这2日，不如夫人帮我好好查查身体。2日？夫人，求您疼疼我。你这小美人还挺会撒娇的嘛。那我便勉为其难的同意了。草药已经长成了，如何？我厉不厉害？珍珍，此次疗程若是没有达到你想要的结果，你不必为我难过。你不是说了会相信我吗？我受此毒侵害数年，早已不抱任何希望，只盼你的往后余生莫要因我生亏。你少看不起我，是我的人永远偷不走。小如何？师傅说我的草药能用吗？能用。小姐，你简直就是化身下凡，这么娇贵稀有的草药都被你养活了。夫人为我如此努力，以后我再也不说这种丧气话。夫人，为我疗伤吧。先服用矮手花制成的药丸，此后7日浸泡鹿之墨的药浴，每日不少于2个时辰。最后一步，破肉刮骨。这最后一步险在感染，动刀当日，除了你我2人，任何人不得踏入房间。好，这些我都会安排好。有劳珍珍助我一臂之力。那你要记得报答我，教我琴棋书画，不然其他王公夫人都笑话我。好。我是不是太吵了？无妨，正好助我保持清醒。好。夫君，你给我讲讲你以前的事吧。好，我自幼习武，最擅长弓箭，10岁便跟着父王上了战场。夫君真厉害。那也是我第一次从兵书之外认识到战场，看的都是尸横百万，血流千里之强，我才第一次认识到生命的珍贵，战争的残酷，以及将领的责任。中了1毒之后，我就再也无法拿起弓箭，我自认为无法报效家国，便整日买醉，直到遇见了你。那日在集市上，我第一眼看见你，就对你动了心。当时我还以为你是登徒子，上来就问我是否婚配。珍珍，我从前一直都不怕死，可直到看见你为我忙前忙后，我突然就怕了。你一直觉得我不相信你，其实我是怕在惊喜之后是有更大的失望。你真是我又何尝不是？我不到1岁的时候就被家人丢到城郊，是小姨和师傅救了我。如果不是他们2位，我早就死在19年前了。他们2位带我逃离了地狱，而你让我看见了世间的美好。夫君，夫君，再坚持一下，马上就好了啊！成了，成了！夫君，夫君！
脉象平稳有力，一定没事的。辛苦珍珍了。伤才好了半个月，就这样嘚瑟。少爷，边塞紧要军情，宫中急召。备忙。是。我去就回。小心骑马。小姐，世子的身体至少还需要休养半年。若是他起营出征，一定凶多吉少。他是我的夫君，更是大雷百姓的少将军。无论他做什么决定，我都会支持的。圣上，南诏国10万大军来势汹汹，已连破我边境3座城池。朕已派你父王前去支援，但仍缺一副手。你可愿出征啊？夫君，我明日便要领兵出征了。这么急啊？南诏来势凶猛，边境危机，不能不出。不疼。你骗人！珍珍，我玉家世代奉命诛灭奸凶，因而获封素子，这是我们玉家人的宿命。这些是我名下的财物、地产等明细，你拿着。这和离书，我原本以为痊愈之后就不会用上，没想到说我战死，你可改嫁？我不要！这辈子是我负了你，说有来世，定厮守一生。夫人，这个时候你还奏为夫，是不是有点太破坏气氛了？谁让你自顾自说什么和离来世，不揍你揍谁？夫人是想用美人计留住我吗？你对为夫使用痒痒粉，夫人好狠的心啊！居然这么对为夫，还不都是为了惩罚你，总是说死。我支持你的决定，也会助你一臂之力。我说过，我不需要你的保护，我是够格与你并肩的。这是我赶制的假死药，可惜你明日就要出发，材料不足，我做不出第2份。服下此药，可假死昏迷7日，如同死士。夫人有心了。你一定要活着回来。破镜夜春秋，动情
你那妹妹自从被程生休了后，就不知所踪。文家找了许久都不见人，恐日后有什么事端，我将怀静留下保护你。我师父当年游走南疆，这是他留下的地形钥匙。好。我等你。是谁笑我人如梭，心如墨？是谁叹我一生的人离合？小姐，你怎么还有心情来春风楼吃饭？你懂什么？这里可是全京城消息最灵通的地方，一定能打听到夫君跟前线的消息。听说五皇子最近又是赈灾又是大流寇，传闻圣上龙心大悦。是啊，自从几月前五皇子娶了皇妃，越来越受陛下宠了。太子之位本来就悬而未决，你说……几位贵宾，楼上雅间请。前线传报，衡山王府击退南诏设伏敌军，岳少将军甚至将南诏军逼退500里外。南诏地势复杂，他御景之再精明，也比不过熟悉地形的南诏军。这次不过是运气。爱妃说的对。多亏了真真的锦囊，才助我军破了敌军的埋伏。报，敌军来袭。敌军怎知我军行踪？说，同伙还有谁？我南诏大军早已精锐尽出，是要斩杀你和你爹，还不束手就擒！报，衡山王命您派兵突围，他已留下断后。父亲，全军听令，随我杀敌！杀！杀！杀！小姐，风翠，我总有股不好的预感。没事的，小姐，老爷和世子吉人自有天相。殿下，南诏军已派精锐突袭玉家父子主营，玉正卿胸口中刀，玉锦之被逼落悬崖，绝无生还可能。哎呀，大理最能打的2个将军都死了，这下定是无力反抗南诏军。战后我们再割让几个州，皇位便是您的了。皇妃真是聪慧。文莲真啊，文莲真，你最大的靠山已经没了，我看你以后还怎么和我斗。小姐别急，怀静已经去打探消息了。这几日我的眼皮总是乱跳，梦里全是他浑身血的模样。如何？打听到什么消息了？少爷他……不，小姐。老夫人，老爷给您送回来了，请您节哀。
儿，英勇否？老爷英勇，身先士卒，战至最后，从未折减。好，儿啊，你这才是我玉家的好儿郎。回家了好，儿啊，回来了，就再也不走了。不走了！世子爷呢？世子爷带头冲锋，于岔路口只身引开追兵，为众将士杀出生路，自己却被逼落于悬崖，尸骨无存呐！祖母，回来，不回来，回来，不回来，回来，不回来，回来。什么破话，一点都不准。小姐，小姐，世子爷回来了，真的。玉锦之，你回来了，让夫人久等了。你有没有受伤啊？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玉锦之，玉锦之，夫君，夫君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，只叫人生死相许。玉锦之，吃什么？吃什么？小姐怎么在这睡着了？我扶你去歇息吧。他答应我会回来的，他答应我会平安回来的。小姐，你不找我，那我就去找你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你等等我。小姐，夜深路重，我们回去吧。不，我就要在这里等他，他一回来就能看见我。你听，是青云，一定是。玉锦之，给我拿下！你们要干什么？玉正卿、玉景之二人犯通敌叛国之罪，我等奉五皇子之令抓捕于氏一族，违者格杀勿论。您留下。小姐，别怕，万事小心。好。
何留我一人。武皇妃要见你。我与武皇妃素未谋面，为何要见我？你不仅认识我，且很快就会后悔认识我。好久不见了，姐姐。几位贵宾，楼上雅间儿请。是你，你就是五皇子背后的助理，是你们联手害了玉景之父子，还诬陷他们通敌叛国。姐姐果然聪慧。大胆！你是何人？殿下，我有一计可解您心腹大患，得到你想要的位子。区区一个女子，就算你有能耐，我又凭什么相信你？就凭我们有同一个敌人，同一个目标。联合南州，我身为大理皇子，不可。殿下，成大事者不拘小节。战后我们割地赔款，换几年和平，之后再养兵蓄锐，杀回南诏。事成之后，你想要什么？除了陛下的后位，白薇什么都不要。如此大费周章，你要作何？杀了我？那太便宜你了。我要让你亲眼看着你珍视的一切烟消云散。你不抓我？抓了你，谁当我这场好戏的看客？明日刑场5时3刻，记得赴约呀。何必这么麻烦？今日我就有场好戏，想邀请武皇妃共赏。真的是你啊，夫君！白薇，大事不好了！外面突然来了一队士兵，把人都包围了。你是谁？竟不知武皇子有这么大的本事，能够调动起1位扣押我族人。和你对叛国，全副死不足惜。狮子代表家人以示仁慈，你赶紧束手就擒吧。去向满门忠烈，岂容你在这里见？罪证我已交给父皇，父皇特命我捉拿御史全族。皇上那个老不死的，身边锦衣卫早就被我换成了自己人，否则他怎么可能那么听话？是吗？正好我这里也有武皇子的罪证要呈给圣上。这个是在你书房中发现的与敌国将军来往的密信，还有你找人模仿我和我父亲记的罪证。这个是在你书房中发现的与敌国将军来往的密信，还有你找人模仿我和我父亲笔记的罪证。你快杀了他！事已至此，再犹豫，死的就是我们了。杀了他，杀了他，你就是新的九五至尊。你得位名不正言不顺，谁会信服？那我就把你们都杀了，我看谁能知道真相。你埋伏在城外的叛军早已被我军清剿，劝你赶快投降吧。小心！真当我蠢吗？证据早就快怀起来，快马加鞭交给皇上。不许动，否则我就杀了他。再往前，你的挚爱就要去见阎王了。是
是爱。我今日护驾有功，美女应有尽。他肯定是诈你的，动手啊！怎么？不愿意动手？哼！我帮你啊，一箭双失，正好你们两姐妹黄泉路上夫君好狠的心啊，竟然这么对我。夫人好狠的心，居然这么对为夫。你少做戏了。怎么回事？好痒啊！真真，没吓着你吧？真真，不能饶了我这一回吗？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你？要不是看在祖母跟小玉的份上，我都想……你看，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怎么，夫人不放心？那我们回去再检查检查。都这样了，还是个纨绔样。祖母，您无事吧？好，大家都没事吧？听说你向圣上讨要美人，可有这事儿？哎，祖母，那都是情急之下的决定。您再拿我开玩笑，真真该生气了。真真啊，人如其名，心眼小的跟针眼似的。哎，好真真，好真真，哎，我错了，哎，真真。宫爹的棺材运回来的时候，我就猜到你将假死药给了宫爹。开棺检查，发现果真如此。是。别告诉我，你将纸条塞入了棺内，告诉他醒来一定不要离开，也让他因此免了牢狱之灾。正是你将假死药给了宫爹，我之后才那么忧心你。可既然你无事，为何都在传你战死沙场？新营地驻扎之后就被南诏军发现，定是内鬼作祟。不如咱们顺着做局，揪出内鬼。太凶险了，不过幸好你回来了。真真，我能遇见你，真好。我笑青山依旧，风雨捉不透。我叹人生苦短，荒唐事不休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肃亲王世子玉景之讨伐凶逆，特封辅国上将军，其妻文氏廉贞，特授太常寺女君之职。钦此。谢圣主隆恩。少夫人，您可是我们朝堂第一位女官，皇上让我问您，您还需要什么赏赐啊？臣女请求陛下恩准，开办女子学堂，让女子也有机会读书明理。皇上早有圣裁，开设女子学堂，特设女子恩科，此后女子亦可入朝堂。谢陛下。世子爷，您真是幸运啊，有这样厉害的一位夫人。大人谬赞，厉害的不是我的妻子，是文廉贞。押上来。文廉贞，你别得意了，我错就错在选了2个懦夫，下辈子我定会赢你。我的成功从来不是依靠任何人，像你这样自私自利、罔顾国家安危的人，几辈子都赢不了我。压下去！放开我！